网喽！这一网应该要从天亮干到天黑了。这个最近虾比较多，挑这个虾比较复杂，因为虾太小了。马上就太阳要下山了。货已经提好了，拉好了。这边是左边7个，加上面一个7个，右边6个，5个，那边还有半个，右边满一点。看表面。虾为主。来，千年老妖，大爆头，这个爆头够大。等一下晚上准备吃的菜，2条飞鱼、龙头鱼、几只螃蟹、几个沙蒜。等一下再加点那个刚出水的水柴啦、龙头鱼跟那个红虾，一般都是这样的。好的。我们先干活，再看货。6个、7个、13个，总共这一网。5点10分，下午17点10分，天气就这个样喽，什么也看不见喽。东边，这边西边，还在挑货中。早上这个风开始有点大了，浪也稍微有一点了。货挑好了，从过去看货。好了，完成喽！看看这个虾，这边还有，全是虾。这个小金条，这个金条个头还可以啊，有个2、3两。还有这个。安康鱼，今年还没开始检验。这个大膏蟹很可惜啊，它被网缠住了，刚才被我一拉这个地方，这里，连肚子被我掏空了，挂掉了。这边章鱼。还有一个墨鱼，虾米鱼，等一下炸鱼。给你捏。
看一下什么叫黄鱼啊，金条。看看什么叫虾，什么叫虾爆王。这碗什么都有的饭，就是我们的晚饭。然后一点枪蟹，然后一个海鲜汤还没端过来。这个饭里面有猪肉，有红薯。好了，该上吃了，开饭喽。